好，我们继续来读这个 educated Apache woman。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阿帕奇女人的第二部分。我们首先来复习一下昨天遇到过的生词。首先是这个 station wagon。station wagon 的话，它可以表示这个旅行车的一个意思。接着是我们的 lane，lane 的话，它可以表示小巷、小路的意思。在我们书中，它用到的了 the other lane， 它可以表示另一个车道。然后我们这边呢还补充了 the inside lane， 或者说 the middle lane。这两个呢，分别表示内车道以及中车道。我们要说变换车道呢，就可以说 to change lanes。下边一个是这个 utility， 我们书中用到的是 utility poles， 就是电线杆的意思。但是 utility 本身呢，它可以表示公共事业的意思。下边一页的话，首先是有那个 deflate，that thing to deflate。这里的话 deflate 就表示的是泄气的意思，就是爸爸整个人看起来都泄气了，都垮了。然后 deflate 这个单词呢，本身在金融里边还可以表示通货膨胀的意思。接下来的话就是我们的 altogether，altogether 的话它可以表示 completely， 也就是说完全的。下边一个是 limp，limp 的话它既可以表示跛足的，同时呢还可以表示无力的。在这里 his arms limp 就说的是他的整个手臂的话都松软无力。好，下边一个是 slump，slump 的话它可以表示突然或者说沉重的落下、倒下。在书中 shoulders slumping 就指的是他的整个肩膀都搭耸下来了，都搭下来了。然后 his arms limp shoulders slumping 就指的是他整个人的双臂低垂无力，然后整个肩膀呢也是搭耸的，就看起来非常的没有精神。接下来单词的话是 intricate，intricate 它可以表示错综复杂的。我们在书中用到了 intricate patterns， 就表示复杂的这种图案。再下一个单词是这个 canyon，canyon 的话它可以表示峡谷。然后我们补充说了 the Grand Canyon 就是美国著名的大峡谷，科罗拉多大峡谷。接着的话是一个词组叫做 take hold，take hold 的话它可以表示猛烈的抓住。那这个抓住的话既可以表示那种思想，某一个人突然就是有了一种很强烈的念头或者说思维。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就表示物理意义上的就猛烈的抓住。我们在书中说的是 a new clue taking hold， 就是我爸爸呢突然就有了一个新的信条，而且这个信条的话就像抓住了他一样，是深深的植根在了我父亲的心中。然后我们还补充了这个物理意义的这个抓住的例句 taking hold of me he locked me taking hold of me he locked onto me for a long time， 他紧紧地抱住了我，并且在我身上靠了好大一会儿。好，下一个单词的话就会是这个 exotic，exotic 它可以表示有异国情调的，然后奇异的。然后这个奇异的话，其实它更多的就是说，因为它在异国的，就是说你可能没有看到过，然后觉得很新奇、很新鲜。好，现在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一个阅读。God couldn't abide faithlessness, Dad said。上帝呢是不会容忍不忠的，或者说毫无信仰的。abide 这个单词要注意一下，它的意思有两方面的意思。第一个是我们书中用到的容忍，与此同时的话，它还可以表示遵守的意思。我们来看容忍的一个例句哈 ：I can't abide that man, he's so self-satisfied。我真是受不了那个人啊，他实在是太自满了。self-satisfied 就指的是自满，因为 satisfied 就表示满意嘛 ，self-satisfied 肯定就是表示的自满。That's why the most hateful sinners were those who won't make up their minds, who used herbs and medication both, who came to Mother on Wednesday and saw their doctor on Friday, or, as Dad put it, who worship at the altar of God one day and offer a sacrifice to Satan the next。 这个句子真的是超级长，它从这里 that 到一直延伸到了这里 the next， 非常长的一个句子哈。我不知道你们在听的过程当中的感受是怎样的。我自己在读的过程当中，我越读到后边，我越觉得压抑。长句的话是会给人就是一种下意识的就觉得很压抑、很压迫的一个感觉。那这里的话，就其实也从侧面上表达了就是爸爸的那种想法吧，给幼小的 Tara 带来的心灵的一种创伤，然后 Tara 应该是对此感到非常的不舒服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长句哈。父亲呢就解释道，那就是为什么这些最可恶的这些罪呢，就是那些一直不能够 make up their minds， 就是不能够下定决心，也就是犹豫不决的这些人。好，后边就是我们 who 引导的非限制性定语从句，而且这个 who 哈，看一个 who， 两个 who， 还有后边这个第三个 who， 就相当于它是有好几个 who 进行了一个并列。然后它指了哪些人呢？我们先看第一个，
这些人呢，既使用这个草药，同时呢还服用就是我们现在医院给开出的那种现代工业制造的那种药品，既服用草药又服用药品的这种人。好，这是第一种人。第二种人呢，就是在周四来我妈妈这边看病，但是呢，在周五呢就跑去他们自己的那个医生那里看病，这是第二类人，就相当于既看这种药剂师，同时呢又去公立医院找医生，这是第二种人。第三种人就像父亲说的那样哈 ，put it 就是 says it，described as it， 就是说父亲是这样说的 ，put 在这里表示说的意思。好，第三种人是怎么样的人 ？worship 它表示的是崇敬、崇拜、礼拜 ，the altar of God 就是礼拜的是上帝的那种圣坛，然后 sacrifice 表示的是牺牲 ，offer or sacrifice to somebody 就是说给某人献祭，给某人献上这种祭品。好，第三种人我们现在来看哈，就是头一天呢还在上帝的这种神坛做礼拜，然后但是第二天呢 the next， 但是第二天呢就跑到撒旦 Satan 就表示是撒旦嘛，恶魔嘛，就跑到恶魔那边去 offer sacrifice 去献祭。你看啊，在爸爸的心目中，很多人就是他们都是 didn't make up their minds， 都是犹豫不决的，而且在他觉得这几种是 hateful sinners， 而且是 most hateful sinners， 是最讨厌的这种最可恶的这种罪人。然后同时用3个互引导的非限制性定语从句，把这一大片人，这3大片人不叫一大片人，把这3大片人用排比的形式都给理了出来。好，我们再接着往下看哈。These people were like the ancient Israelis because they'd been given a true religion, but hanker after false idols. 那这个句子当中的话，有一个单词要值得注意一下 ，hanker， 它的意思是追求，然后我们在书中的话是用的 hanker after， 它就是也是表示追求的一个意思。然后我们来看一个就是表示追求的例句。He had hankered after fame all his life. 他一生呢都追求这种名望 ，fame 就表示的是名望、声誉、名誉的一个意思。好，我们回到书中的句子来。这些人呢就像这种古老的以色列人一样，因为虽然他们已经被给了一个真实的这种宗教信仰，但是呢他们却追逐这种错误的或者说虚假的一个神像，去礼拜虚假的神。Doctors and pills, Dad said, nearly shouting, "That's our God!" And they haul after it。这个句子这一段比较短哈，只有2句，我们就放到一起来说了。医生和药片，爸爸说道，而且是声嘶力竭、几近嘶吼的这样说道。医生以及药片就是他们的神明，然后他们就像 whore 就是妓女的意思嘛，它的做名词的话，本意应该是表示妓女，但是在这儿的话 haul after it，whore 它就把它名词动用了，就是像妓女一样疯狂的去追逐它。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在 whore 这里，我把它又补充出来了，它本意是妓女，然后作为动词的话，我们可以表示就是追求这种不道德的东西，因为我们固有的思维、固有的印象当中就觉得妓女是出卖肉体，然后以获得金钱的，所以说它动用的话就表示追求这种不道德的一个东西。Mother was staring at her food. 母亲呢盯着她的食物瞧。At the word whore, she stood, threw Dad an angry look. Then walked into her room and slammed the door. 在这个妓女这个词出现的时候呢，她就站了起来，然后 threw Dad an angry look. Threw an look 就是很生气的看了爸爸一眼，或者说是瞪了爸爸一眼，然后呢就进到了她自己的房间里边，同时 slammed the door 就是重重的砰的一声就把这个门重重的给关上了。Mother didn't always agree with Dad. 母亲并不是时时都同意父亲的。When Dad wasn't around, I'd heard her saying things that he, or at least this new incarnation of him, would have called sacrilege. Things like, herbs are supplements. For something serious, you should go to a doctor. 我们还是先看这个例句吧。就是说，在父亲不在的时候 ，be around， 就是说在这个周围的时候，那整个句子的话就是当我的爸爸不在周围的时候，不在现场的时候呢，我就会听见我的母亲说一些事情，怎样的事情？就是说我的父亲，至少现在这个新的父亲，would have called sacrilege 就是说亵渎神灵的这个单词的话不是特别的常用，所以说我也没有把它特别的补充出来。那哪些事情是 sacrilege 呢？就是 things like 后边就解释具体说明了。Herbs are supplements， 草药呢只是一个 supplement 这个单词的意思是补充。比如说我们可以说 vitamin supplements，
就是说补充的这种维生素。我们正常可能会吃饭，但同时呢，我们还会自己吃一些药片来补充维生素。所以说 vitamin supplements 就指的是这种补充使用的维生素。好，我们回到书中的句子。那草药呢，只是一种补充。如果你生的病比较严重，这个 something 的话，肯定就指的是 disease. If you have some serious disease. 好，如果你生的病很严重了，那你就应该去看医生。Dad took no notice of mother's empty chair. Take notice of something. 这里的话要注意一下，它表示的意思就是说没有注意到，爸爸呢并没有注意到母亲的椅子已经空了，也就是说爸爸并没有看到我母亲很生气的离开了。Those doctors aren't trying to save you, he told Grandma. They are trying to kill you. 这些医生并不想救你，他告诉我的这个外祖母，他们只是想杀了你。When I think of that dinner, the scene comes to me clearly. 当我回忆那一场晚饭的时候呢，这个场景就很清晰的 clearly 很清晰的回应到了我的这个脑海里。I'm sitting at the table. Dad is talking. His voice urgent. 我坐在这个桌子旁边，那爸爸呢一直在说，然后他的声音呢很 urgent， 非常的急切。Grandma sits across from me, chewing her asparagus again and again in her crooked jaw. The way a goat might, sipping from the ice water, giving no indication that she's heard a word Dad has said, except for the occasional vexed glare she throws the clock when it tells her it's still too early for bed. 这里又来了，悲剧重现。我们又来了一个超级长的一个难句哈，它是从这里开始的，其实也不见得长，不见得难，但是呢，它是非常的长的一个句子，它是从这里，好，一直说到了到了这里。好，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句子，同样的，前边就是说爸爸一直喋喋不休的那个说个不停长难句，是给人很压抑的一个氛围。这个句子也是一样的，它不仅很压抑，同时也就是侧面描写出了奶奶作为听众，不对，外婆作为听众的那种很焦躁、很烦闷的一个心情，几乎就想给我读到这里的时候，我是觉得，如果我是外婆的话，我就想像那个红太狼一样，找个平底锅把那个我的爸爸给敲晕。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让人非常焦躁、让人非常不爽的一个长句表达了些什么哈。我的外婆呢就坐的是我对面的这个位置 ，sit across from me，sit across from me 就表示是坐的我对面。然后呢，后边是伴随状语言，他嚼着他的这个芦笋，然后嚼了一次又一次，在他这个弯曲的下巴里就嚼了，然后是不是很有画面感？好，这种嚼法是怎样的一个嚼法呢 ？A goat might， 然后就感觉是那种是山羊在那儿嚼，然后时不时呢还 sip from her ice water， 时不时还喝一口她的那个冰水，然后 giving no indication 它的一个意思的话，就表示是标示或者说展示的一个意思，就没有那种信号表示他在听 heard a word of Dad has said， 就是说他完全没有听他爸爸在讲的那种话，就相当于充耳不闻，听而不闻这种感觉。好 indication 我们来看一下哈 ，There are clear indications that the economy is improving， 有明显的这种迹象表明呢，经济已经在开始好转，在开始恢复了。indication 的一个动词就是 indicate， 这个动词的话，我们在日常的英语当中是比较常用的。好，我们现在接着回到书中的长句，接着往下读哈。好，他完全是对我爸爸的话充耳不闻的，除了他会时不时的 occasionally 时不时的 vexed glare， 除了会时不时的呢有一个 vexed， 他表示是恼怒的。He wasn't vexed, said Mary， 他没有生气，玛丽说道。那 vexed 的话其实就是 angry， 就非常恼怒的，至少他内心其实非常不爽的。然后除了呢，他会时不时的就是很生气的盯一盯这个闹钟，然后这个闹钟呢就会告诉他，哎，离上床的时间还太早了，是不是很有画面感？然后爸爸一直在那儿喋喋不休，就像一个唐僧一样在那儿说。好，然后外婆呢就一直在嚼他的那个芦笋，然后那个他的那个下巴又是有一点点弯的，就像一个山羊在那儿反决一样，然后是百无聊赖的，然后看起来也没有听我爸爸在说的话，然后就一直去盯那个闹钟，然后但是那个闹钟呢又说，哎，这个时间真的是过得很慢啊！现在离上床还太早了，我还必须在这儿坐着吃这个饭，然后同时呢，必须再继续忍受爸爸的这种说教。这里又是一个情感非常丰富、画面感也非常丰富的一个长句。You are a knowing participant in the plan of Satan.
Dad says， 你是一个这个撒旦的这种计划，撒旦计划的一个知情的参与者。爸爸说道。This scene played every day, sometimes several times a day, for the rest of the trip。那这个场景呢，每天都会上演，有时呢一天还会上演好几次，一直持续到这一趟旅游结束。What followed a similar script？ 所有的这种场景哈，都是类似的一个对话。Dad, his fever kindled, would drown for an hour or more, reciting the same lines over and over, fueled by some internal passion that burned long after the rest of us had been lectured into a cold stupor。第三个场景来了，从这里到这里，从 Dad， 从这里到这里。好，我们来看这个场景哈，读的过程当中，我们来体会这种感觉。那我爸爸的这种激情呢，就被 kindled 的，就被点燃了。然后 drown 它本意是雄蜂，然后作为动词的话，就是蜜蜂那个雄蜂发出的那种声音，嗡嗡嗡嗡的。然后我爸爸的激情被点燃了，他就一直嗡嗡嗡的说1个小时，甚至说更多的时间。然后背诵着相同的 line 在这儿的话就是台词的一个意思。我们在电影里边的话也会用到这个 line， 它表示的就是台词。然后背诵着就好像已经在背诵了一样，就背诵着相同的台词，背了一次又一次。然后同时呢是被他自己内部的这种激情点燃了 fuel， 它本来是那个燃料的一个意思嘛，在这儿的话动用就表示他整个人都真的是 kindled 的，就是被点燃了，被他自己内部的这种激情所点燃了。那这种激情呢就燃烧了很长的时间，以至于剩下的我们都已经被他的这个说教成了一种很麻木的 stupor 这个单词要看一下，它就直接表示的是麻木的意思。我们可以说 he drank himself into a stupor， 他自己呢喝得烂醉如泥。那喝醉了之后呢，不管是身体的感官或者说他的一个心智，其实他都是不能够控制的。所以说 stupor 在这里的话就表示的是烂醉如泥。那他这种激情呢，就已经把他这种激情的说教，长时间的说教，就直接把我们说得很麻木了。我觉得这也是很好理解的，就是一个人不管是谁，老师也好，家长也好，一直在那儿念，一直在那儿念，直接就可以把一个人念疯的。然后念到后，当然在这里的话，他们可能这家人还是比较有涵养的，都没有直接爆发，而是很麻木的在那儿听着。Grandma had a memorable way of laughing at the end of those sermons. Sermon 这个单词要注意一下，它的意思是布道，但是这个布道的话，可能就不是我们正常说的那个牧师的那种布道，而更多的是唐僧的那种布道，就类似于碎碎念的那种感觉。好，我们说一下哈，有一个例句 ，It's easier than the practice to deliver a sermon， 就是说说教呢比实践更容易。It's easier than 这个句式的话，我们是有一个谚语的，叫做 It's easier said than done， 它的意思就是说的容易，做着难。然后它是这两个句子，其实它是用的同一个句型，大家可以把它背一背。好，我们接着回到书中的原句哈。It was a sort of sign, a long, drawn-out licking of breath, that finished with her eyes rolling upward in a lazy imitation of the exasperation, as if she wanted to throw her hands in the air, but was too tired to complete the gesture。又来了，超级无敌长句！你看这一段哈，爸爸一直说教的这一段，用了多少的长句啊？就是这一段读下来，我整个人都觉得很疲惫。我们还是一个一个的来读，然后也顺便体会一下我们这个幼小的 Tara 所经历过的事情。那这是一种就是长叹 a sort of sigh long， 就是长叹一声，然后呢，长长的就是就像那种漏气那种一样。但这儿的话，人肯定不是漏气了，或者说他长长的呼了一口气，伴随着他这个长叹或者说他呼出的这一口气的是他的eyes rolling upward， 是他的这个眼睛向上转，就眼珠向上翻吧。然后这个翻的动作就是一个 lazy imitation of exasperation。好，我们先看这个 exasperation， 很好猜，其实都大概能猜到的，它表示的是他还在生气，很烦躁的那个意思。那 exasperation 呢，也可以表示老弱，就是说 she almost laughed in her exasperation， 她几乎要气笑了。Laugh in her exasperation 就是可以表示气笑的一个意思。好，我们接着来回哈。伴随着他这一口叹气呢，是他的眼珠向上翻，而且翻得非常的恼火。好，就好像他想把他的双手呢伸向天空，但是呢却太累了，
不能够完成这个动作。这个场景是不是也是同样的非常的有画面感？然后翻了一个教科书式的白眼儿。Then she'd smile, not a soothing smile for someone else, but a smile for herself, of baffled amusement, a smile that to me always seemed to say, "And nothing funnier than real life, I tell you what." 这个句子最后这个句子其实也是不短的，最后这个句子其实也是不短的，而且也接着是在说这个外婆。我们来看，我们接着往下看哈。然后呢，他就开始笑。那这个笑呢，并不是 a soothing smile。soothing 这个单词要看一下，它的意思是慰藉的，就是 comforting。Cucumber is good for soothing tired eyes。黄瓜呢，有助于舒缓这种眼部疲劳。soothing 在这儿就指的是慰藉性的、安慰性的。那他这个微笑呢，并不是说要安慰别人，而是在他对他自己微笑。这个微笑并不是为了安慰别人，而是笑给他自己的。那这是一个怎样的笑？后边 of 又继续在修饰这个笑。那这个笑呢是 baffled amusement， 是带着困惑，用那种饶有兴致的一个笑。baffle 这个单词要看一下，它baffle 动词它本来表示的是阻拦的 ，baffle 的形容词也表示就是带那种阻拦意味的。比如说 I confess it got me baffled。我承认这个事情把我拦住了，把我拦倒了。所以说 baffled 在这儿的话就是我不能够理解这件事情，把我给拦倒了。好，我们同样的在这个书中的例句当中，那这个微笑的话是带有一定的困惑，就像我们这个例句当中的一样，它是带有一定的困惑，同时呢，它还是 amusement， 就是说又兴致昂然的，我解决不了。所以说，与这个现在我举的这个例句也相对应的。baffled amusement 就指的是既困惑，同时呢也让外婆觉得是很兴致昂然的。但是这个 smile 其实还没有完，第三个后边又出来了 a smile that to me always seemed to say， 对我而言这个笑就好像在告诉我一样 and nothing funnier than real life。 没有什么事情能够比真实的生活，比现实生活 funnier 更有趣吗？我来告诉你吧，就相当于我们中文说的活久见，你活久了啥都能看到，真的是现实生活才是最有意思的。